我发现啊，这个当了父母的人，尤其是刚刚晋升为父母的人，他们确实是非常的激动，也非常的着急。看到有很多照片，就是说有的小孩刚生下来还在这个宝宝车里呢，旁边就有一个纸条，高考倒计时，离高考还有多少多少天。我见到一些朋友啊，尤其是刚认识、刚刚知道我是做出版的人，一听说啊我们是出书的，马上就非常的激动。有的同学真的当场就买一个拉杆箱，空的拉杆箱，就想去我们库房把我们的书全部扫回来。那你就问他，就是说想让我需要我做什么，他们就说需要我给他们推荐书，拉一个书目出来。你就问说需要什么书呢？大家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就开始拿不准了。大多数的回答也就是说，好书，或者说管用的书，等等等等。哎，那就是说，爸爸妈妈对小朋友的阅读，他们是什么期望？什么叫好书？什么叫管用的书？我就想到摄影师布列松，他有一个词叫决定性瞬间。大家都看过一张照片，就是一个小男孩抱着2瓶大香槟酒，非常的得意洋洋，春风满面的走在大街上。这张照片是布列松先生的代表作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摄影师总会遇到一个时刻，这个时刻呢，就是光线、构图、背景、主体，哪哪都对，包括摄影师按下快门的那个瞬间，以及他创作的动机都对，他想表达的东西非常完美的呈现出来，拍出一张具有决定性意义的照片。这个时刻，布列松就称为决定性的瞬间。那么，阅读可能也是这样，很多人想得到的也是这种具有决定性意义的，希望自己能够读2本具有决定性意义的书，也希望自己的阅读生涯中决定性的瞬间可以降临。但是我想啊，这种决定性瞬间，阅读的决定性瞬间，它可能比摄影的决定性瞬间还难以把握，还不可预期。上次在现场曾经列出一些书单，向各位家长、各位读者隆重推荐。比如说，一本书让你成为天才，或者说不可不读的文学名著，或者说简明艺术全史等等等等。如何成为顶尖科学家等等等等。当你真的把这些书单列出来之后，所有的爸爸妈妈都会哑然失笑，因为他们知道，即使有这样的书，他们也不会去买；即使买了，他们也不会相信，看了这样的书，真的一本书就能够让小朋友成为顶尖艺术家、顶尖科学家，成为天才。所以这个问题，只要我们理性的、平和的再往下探讨的话，你就发现大家就很容易达成很多共识。什么共识呢？我记得有一句话叫“给文明以岁月，还是给岁月以文明”。对于阅读来说也是这样，对于爸爸妈妈和小朋友的成长来说也是这样，是给成长以时间，还是给时间以成长？确实，现在带一个小孩太辛苦了，这个又哭又闹，不吃不睡。很多爸爸妈妈都反映说，自从养了孩子，就再也没有那种一觉睡到自然醒的那种美好时光了。很多父母养孩子几年都没有完整的看过一个电影或者是一套美剧，确实是非常辛苦。但是，你说真的告诉他，这个孩子我替你养，你不用受这些苦了，你看他肯定不愿意。这个过程对他来说本身就是一种享受，并且我们也看到，我们老说，就像粤语歌手陈百强有一首歌所唱的那样，那首歌的名字叫《念亲恩》。我们老是理解念亲恩就是指的是儿女对父母而言，但是父母对儿女也应该有这种感恩之情。我看到很多爸爸妈妈也是说，在养孩子的过程中，也让父母成长，也让父母变得更好，他们也从这个养育的过程中也能得到很多。所以我觉得这种决定性的瞬间，可能就在它最大的共识就是时间，共同度过的这段时间。
并且还有一个共识是什么呢？我觉得大家都已经相信这个世界上不存在完美的书，即使有完美的书，也不可能把你的孩子读成一个完美的孩子。即使他在你眼里头已经非常完美的孩子，可能在别人的眼里头依然不完美。即使所有的人都认为这是一个完美的小朋友，他也不一定比另外一个有各种毛病、有各种弱点的小孩更可爱、更生动、更值得你爱。所以我觉得有了这个想法之后，我们不妨把这种对决定性瞬间的期盼降低一下，就更随遇而安一点就好了。军事迷里头有一句话叫“神枪手是用子弹喂出来的”，就是一个战士他不管多么的有天分，眼力多么好，定力多么好，他也需要用几十万发子弹、几百万发子弹，不断的去打靶、去训练、去射击，这样才有可能养出一个神枪手来。可能阅读也是这样，决定性的瞬间也是要靠大量的阅读喂出来的。读很多的书不一定能够等到决定性的瞬间，但是如果不读那些书，可以说决定性的瞬间到来的可能性就会更小。这是我对决定性瞬间的这种理解。那么我们把对决定性瞬间的期望我们降低或者说平和下来之后，你就发现其实这种决定性的瞬间充满了随机、偶然，它是不可预期、不可设计的。你只能就像等待着一个天赐良缘一样，等着它的降临。但是在不经意的时候，它也许有一天突然就降临了，并且它有可能不是在小孩读书的时候，甚至是在他看一个动画片的时候，或者他在地铁里、他在电梯里看到某一幕，或者看到一个反面教材的时候，突然能够让他有所触动，触发他把此前积累的阅读、积累的个人的经历、自己的所思所想链接起来，打通，捅破了某一层纸，豁然开朗，然后再面临人生更大的困惑。我觉得这可能就是决定性瞬间到来的那一幕的美好的时刻。并且即使决定性的瞬间没有到来，我想我们依然可以在阅读中享受成长，享受时间，享受生命。